Hello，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本期视频只是来聊聊超级马里奥到底在这个现在的版本还能不能继续玩。所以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我们的天地对决这个赛季天地，打一下，看看这套超级马里奥能不能打上联赛。第一场对决手上的牌是算是还可以接受，对面是一颗青龙，对面是一颗这个骷髅吸血，首先说先明守住先，不理他，不着急先。OK， 此刻敌麦先防守一下。对面的核心是骨髓的这个炸弹。水晶床上听不到，尴尬了。对面可能会投入一丢丢过来，超级对面要走路。这个骨髓都慢了。不能来这么多，疯了！对面的核心是骨髓，跟中程炸弹就对上我的核心，应该可以打到，应该可以打赢吧？哦，打不赢，又要买血。这一波在守住，在翻打。哥布林，对面的建筑物是加农，劲爆未遇，有点难。不少的石头，有点的不满意，这波有点痛。不过我只能先守住这个防守。完了，我是那个不要脸的，对，完了我下次防守。保持住你，对，还躲着，对。完了，这一波就输掉一场比赛，然后分一场，对面没什么挡拆防御，对面没什么挡拆防御，对，然后我们全力防守，防守稳固，不要停下来。只不过前期没有做好一些准备，一些插足的一些准备。我们进入下一场对决，第二场对决，锅炉的话，对我压力是有点大，我还是中啊塔。对面是超级，我也是超级，还是来个三排腿，对面先防守。
又不对，对面应该会有火神波巨轮，被卡的真奇怪，我觉得是小心脏的。这个应该可以再打了，对面应该都没有。对面应该是这样，对面亏一点，所以超级神力。看看对方会不会甩超级，会不会甩超级，我们用瞬间找一波机会来穿他。超级要来了，对面穿他，就完了，下位置下歪掉，勾引了，勾引了。对面还有古盾，又有巨人，蛮牛的，顶一下超级了。对啊，蛮牛的超级，蛮牛的被超级。是这个，这个不能说那个巨人。有点痛，这个是超级能打动的，对面要补盾，超级要补盾，用你们好多好装备，我是进化升级的。我跟他补多的慢了，我跟他马上跑了，跑个两下，跑两下，我跟跑一下，对呀，跑一下，这边走一下，走过去，这边怎么回事？这边怎么回事？我怎么？毒药，这边毒药，这边毒药。哎呀，你还能有几下？这个，这个我得控制，因为血条超多，你知道，很健康的。好厉害！变法才的，好的，这是技能变法的。这边是草地，有两个红色。超级，超级红色。把你们抓住！这个冰粉，我要对着冰粉这个火，我觉得越过来越猛，完了，后面跟着又有火，怎么过去了吗？这场就一输了一场。太可惜了，太可惜了。我们进入最后一场对决，看看能不能拿下多一场的胜利，找回男人的面子。对面应该是皮卡，看他的封面有皮卡封面。对面应该是。应该会有吧，哦，今天应该是大皮锤，不知道是大皮锤还是火球，对面应该是毒药的，哦，火球，火球就还挺不错，对面有刺客，对面是大皮锤。我去，你们这边应该是小兵，完了，对面应该没有个工程队，
不是我的兄弟，就是这边，这边小兵法在这里，兵法兵法，肯定能帮他了。一次，两次，我觉得不能拉太紧，这兵法伤害也是蛮高的，蛮高一些。右边的右边。对面，对面很聪明，就防住，防住给我压力。这一波有点亏。这一波蛮难的，很聪明，对面有皮卡，克制了蛮严，加上又有电法。这一波只能好好防住，也要避免敌方会不会用神剑来穿。好了，这毒药先，毒药先。幽灵兄弟，蛮牛下防了，被埋了，蛮牛这里面埋了，蛮牛忘记了，蛮牛变成长棍，神剑。兵法兵法，兵马，你在右边。还可以兵法，防住蛮牛。右边的幽灵，这个是什么？黄毛，这个是到底啥呀？这个是黄毛。完了完了。不要不要，到底哪里？这个是金矿黄毛。我的天！不要不要不要！今天不要不要！今天我回不到上楼去了。可是我要超级，我要等对面的金矿好吗？下去了。好吧。不要太多。我金矿好吗？超级，顶着！你怎么能过来？我不能被他们弄死！来来来！来来来！我们走出去打他！神经病！真的是真的好这把。被隔壁排的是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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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样子，这一波真的打进来。好了，本期视频先拍到这里。这次的超级蛮牛对这个赛季还不是算很适合冲杯，反而这套卡组已经不适合现在的这个版本来冲杯了。是金钟是有点弱。好了，本期视频先拍摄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